快点虐待动物。嗨，我自己跳进去的，一打开自己跳进去的。我点开看下这个水。我给我翕了，我觉得自拍麻烦。哇你，嗯。哎，快翕吧。会啦吼。打开它也不会出来，不想出来。它吹够才会出来。吹够了才会出来。所以这个下面就是专门为他们设计的，对不对？如果去那个南部的那个法斗群组有没有？南部的，你会看到我女儿他们有上网，就是在冰箱里面就是他们2只。啊，他们可以待多久？它像有时候客人他会撞吗？说要出来？不会。客人买哦，我要给他放出来，他也不要，因为要被吹倒。你看，这个欧洲是温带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这样都没在动了啊。人家冬天都没有，没待了。有的很多客人下去以为这是假的，都不动，真假的。对啊，好可爱。这个追。哎呀，拍照，强牛拍好可爱啊！爸爸，你要拍，我帮你拍一张你看那个。牙齿好小。它牙齿很小，所以爸爸拍一张。我都直接摄影了啊，我还拍什么？这很浪费那个。不会啊。上网传到脸书，我就砍掉我的手机的就可以了。还啊？它没有在动，很像假的。对啊，很多客人都以为假的。它会咬到自己嘴边肉，会吗？你不应该把它打掉啊。不会嘞，不会。它的鼻子真的很小，对啊。很扁，你都压进去的那种感觉。对啊。我买去对啊，靠边两个公鸡点点的。好。这个都大颗的哦，100块哦。好，没关系，我。啊，这有冰块要叫？不玩。要冰淇淋呢？冰块，有冰呐，鸡蛋冰呐，有那个圆圆的鸡蛋冰，我看有人。冰淇淋。有很多冰有没有？椰香，有很多冰，椰香香芋啊，什么冰啊？我看有人我不吃冰的，这圆圆的。哈密瓜。我不吃冰的。有鸡蛋冰啊，也有冰棒啊。对呀，反正它里面也是有氧气，不是吗？那公鸡丁啊。我去多你啊，你拿。好重。100，啊，伊搁一罐迄50的哈。40。哦，40。还有160。不。好，谢谢。你看你，那个冰，你也无搞。嗨。内底有只狗哦，2只法斗，1公1母哦，唔是假哦，真的哦。这较凉啦。家己走入去，门拍开就入去。金钩猪。头家无靠动你啦吼。没啦，动物保护协会。打开门拿个饮料，他就跑进去。就太多，一人在喝几口，要不然真的会。爸爸麻烦点，我领你去啦。